眼前这个英俊潇洒的男人是我党超级特工青松。只见他先是顺着墙壁徒手攀登到2楼的窗台边，惊险地躲过前来巡视的守卫，然后快速翻进窗户直奔3楼。突然听到有密集的脚步声传来，陈少杰迅速跳下楼梯，扒着墙壁再次躲过了饭店士兵的巡视。他此行的目的就是前来击杀剿匪队请来的专家，而此时的梁樱桃就在对面监督他的整个行动，明显已经等得有些不耐烦了。陈少杰进去多久了？快20分钟了，这么长时间都不动手，看来是想浑水摸鱼啊！待会儿见到陈少杰，一枪干掉他。陈少杰来到饭店的杂物间，换上事先准备的电工服，然后将消音手枪藏在挎包后面，随之来到苏联专家的套房，以维修手机的名义要进入房间。经过士兵一番仔细的搜查，确定没有发现异常之后，这才放心的让他进去。陈少杰见到刺杀目标，毫不犹豫的扣动扳机，苏联专家当场中弹身亡。梁樱桃虽然目睹了整个过程，但他还是有些难以置信。难道他真开枪了？苏联专家死了，一枪毙命。走，我们去接人。乔燕听到手下汇报专家死了，立刻让二牛前去缉拿凶手，自己则把专家送往医院抢救。顺利完成任务的陈少杰匆匆赶到接应地点，可梁樱桃却举枪对准了他。你想干什么？我不管你是真背叛还是再次卧底，为了我姐姐，我杀了你！老子玩阴的！就在两人剑拔弩张之时，二牛带着士兵追了过来，陈少杰迅速开枪击倒两人，梁樱桃也同时击中了陈少杰。叶文孤身抵抗其余的追兵，而此时的梁樱桃犹如一根木头傻站在原地，脑海中回想起刚刚发生的一幕。他没想到陈少杰会在危急关头保全自己。片刻时间过后，梁樱桃彻底卸下了心理防线，快速上前搀扶陈少杰，让叶文掩护他们撤退。无奈之下，叶文只能过来帮忙。两人拼尽全力将陈少杰带上了前来接应的汽车，然后快速逃离现场。另一边的苏联专家此时已经在医院苏醒过来，原来整个刺杀行动都是陈少杰和乔燕事先设计好的。当他接到这个任务的时候，就预料到沈耀祖会派人暗中监视，所以乔燕看到陈少杰潜入饭店，故意将酒杯摔在地上，让二牛转移了视线。陈少杰趁机溜进杂物间，换上电工服来到专家的套房，尽可能与他站成一条直线，随之开枪打中乔燕放在窗边的血包，而专家也顺势做出倒地的动作。整个计划可以说是一石二鸟，既保证了苏联专家的安全，又能让陈少杰顺利通过考验。陈少杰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！陈少杰，开快点！经过一路的颠簸，陈少杰被带回了根据地。梁樱桃让沈耀祖找医生过来抢救，可刘子峰却认为现在凤凰岭的药品比较紧张，没必要浪费在一个敌人身上。梁樱桃表示苏联专家已被击毙，足以说明陈少杰已经通过考验，而且他还是因为自己才中的枪，所以无论如何都要救下陈少杰。不是我不救他，就算是救也很难救得活。与其这样，还不如给他来个痛快的。看你们学